受争议的台电在秀林乡进行的钻探取岩芯用过核子燃料最终处置计划，第一阶段花费11亿，总共有五阶段，预计花费将超过1000亿台币。在各界反对抗议声浪下，现在台电公司已经允诺停工。立委郑天才直批台电及原能会在烧钱，而且一烧就是11亿。蔡主委，是如果他是符合的、适合的。就要进行第二阶段，对不对？还是跟委员报告？但是你前面已经花了11亿，现在做的花了11亿的时候，现在做的不是在评估，这边不适合，不，因为民众在做的不是在评估那个地方适不适合，而是以那个当做一个实验室啊，来建立一些评估相关的一些资料跟技术。原能会主委的回应让郑天才无法接受，再批根本就是浪费。原能会主委再次澄清，没有白花这11亿，不见得会浪费11亿。我一直在强调，怎么不会要建立相关的这个？这个技术，那个技术有没有可能？即使不在那个地方，它也可以用在其他的地方。它只要找其他不太适合，必须要重新建立实验室的这样一个工作，可能花的经费比这个还多哎。这个难以沟通啊。最后，郑天才还是无法接受原能会的说法，没有依法取得当地居民同意的作业，花上11亿，台电及原能会太浪费。原能会表示，用过核子燃料最终处置技术可行性评估，候选厂址评选与核定，详细厂址与试验、处置厂设计与安全分析评估、处置厂址建造都是需要庞大的经费，并不是在浪费。记者阿亮的专访，八号立法院采访报道。